人们总是戏称梅根是黑梅，以前总以为仅仅是一种看某人不顺眼的恶搞，直到他的一系列黑料被爆出，人们才恍然，原来黑梅的称号一点都不亏他。都知道哈里梅根两人离开王室后，通过备胎狂刷存在感并挣银子，直到梅根被爆出曾经在游艇上待过后，人们喊话他应该写一写游艇上的那些事儿，这可比爆料英王室来钱快且猛了。大家好，我就是陪你一起看王室故事的那个拉不住的风筝，为了方便下次容易找到，看视频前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我们接着往下看，他不写，英国的纪录片可不甘寂寞，直接上图上视频的开始对梅根狠吧。这直接坐实了之前英国小报说她是游艇女的流言蜚语是真的。其实小报上早就流传梅根在钓上英国王子前在泰国游艇上当过游艇女郎，那时候梅根各种穿着清凉跟男人们亲密互动的照片就已经疯传。最能挑动哈里和王室神经的就是那张梅根为安德鲁王子抹油的照片。安德鲁光着上身，梅根的比基尼清凉无比。安德鲁王子是哈里的叔叔，因为牵涉到各种丑闻缠身，专门拉各种小女孩去海岛大尺度玩的爱泼斯坦的案子，被英女王一气之下撸掉头衔，逐出王室。当初哈里把梅根带到王室见家人时，天真的哥姐还傻傻地问哈里，安德鲁是不是女王的仆人。哈里把这个当成一个好笑的回忆，如实地记在了他那本备胎里。告别时，安德鲁把梅根送到门口，当作这是两人第一次见面。自己视若珍宝的女人跟自己的亲叔叔早就玩过亲密游戏，两人在她面前却互相打着掩护，哈里这个大头当得可真冤。很快，哥姐万能的闺蜜团给哈里和全世界喂下一粒安心丸，表示哥姐只是在游艇度假，而且那时候大家都是好莱坞演员，互动只是出于工作需要，不要想多。安德鲁也站出来维护侄媳妇，说哥姐人美心善，只是在帮腰疼的她擦背。不过紧接着 BGBGC 来了一记猛拳，播出了一部揭露名人游艇的纪录片，中晒出了梅根2016年在克罗地亚游艇以及在泰国富豪游艇活动的很多视频和照片。有梅根光着上身跟各种男人在甲板上的照片，也有他穿着衣服衣冠楚楚地坐在富豪大腿上开心大笑的照片。而且他还跟丑闻之王爱泼斯坦的女友是好友。但是梅根打死都是那句，只是作为演员在游艇上工作，涉及不到其他。而且他还晒出了跟另外两名女明星的合照以证清白。不过梅根嚷嚷的再厉害，也没有见他对谁提起诉讼。大多数名人可是一言不合就晒律师函的，也许他一告会有更多确凿的视频和照片乃至证人出现呢。据说觉得有点丢人的哈里去日本和新加坡散心，还真的找到了好心情。在新加坡有一双桃花眼跟着他，那是一个白人女孩，很漂亮，叫爱丽丝，据说这才是阿奇和莉莉贝特的妈妈。这又牵扯到梅根的另一桩丑闻，阿奇和莉莉贝特是哈里的孩子，但不是他的，他找别人代替他生的孩子。在生孩子丑闻中又被爆出梅根姑娘在青春年少时未婚生下一个小女孩，男方家境很好就把孩子抱走了。很好奇，如果她真有一个女儿，那小姑娘的肤色是啥颜色呢？要知道黑人的肤色遗传可是强悍得很，但梅根就是生下两个白得发亮的娃，单凭这一点还不足以质疑她怀孕。真正被怀疑的是阿奇上学被拒，因为她拿不出阿奇的出生证明。实际上阿奇的出生证明上母亲那一栏写的是苏克萨斯公爵夫人而不是梅根，拿不出那些重要的证件。梅根一会跟学校解释时间太久了找不到放哪里了，一会儿又说当年脱离王室时被王室给扣住了，这说辞跟解释不是游艇女一样苍白可笑。人们想起了她孕期的种种怪象，肚子很大了还穿着高跟鞋，好吧，人家平衡能力超级强是别人嫉妒，但是那个时候那忽大忽小忽上忽下乱跑的孕肚可就没法解释了。同一天内孕肚会跑到小腿上也是稀奇，生产时他坚持去自己选的私人医院而不是王室指定的医院。哈里在新加坡时身边那个美丽的同样对哈里有望敷衍的白人女孩爱丽丝成了这一系列质疑的最佳答案。不过梅根并没有受这些黑料的影响，他依旧笑意盈盈地去做慈善，这也是名人用来对付黑料丑闻最好的外衣。这个不择手段一步步爬进上流圈子，
洗掉王子并能牢牢把控他的黑女孩，以后会不会遇到更强劲的爆料呢？让时间来回答吧。而另外的一则消息是，在加利福尼亚州蒙特西托的家中，哈里王子和梅根正全心全意地照顾着他们的两个孩子，四岁的阿奇王子和两岁的莉莉贝特公主。与他们的皇室表兄弟乔治王子、夏洛特公主和路易王子相比，他们未来的教育可能会有所不同。苏塞克斯夫妇决定不再担任高级王室成员后，他们于2020年7月搬入了加利福尼亚州蒙特西托的第一处家庭住宅。这个地方成为了他们新的家，让他们能够过上自己选择的生活。莉莉贝特公主于2021年6月在圣巴巴拉小屋医院出生，她像阿奇一样拥有美国和英国的双重国籍。这个小公主的降临给整个家庭带来了无尽的幸福和欢乐。在美国，早期教育包括日托和学前班，阿奇目前正接受教育。就像英国的托儿所一样，父母通常需要支付相应的费用。从两岁开始，学前班为孩子们进入幼儿园做好准备，这是一个重要的阶段，为孩子们提供了宝贵的学习和发展机会。在英国，孩子们通常在四岁后的9月开始接受义务教育，也就是入学班。然而在美国情况略有不同，孩子们在5、6岁左右开始进入幼儿园上小学。虽然哈里在拉德格罗夫学院和伊顿公学等私立学校接受教育，但他和梅根可能会决定让阿奇和莉莉贝特入读公立学校。10月21日，来自蒙特西托的居民理查德·米尼尔兹在采访时提到了加州提供的教育资源，这位年轻的王室成员提供了一些选项。理查德透指出，我们这里有非常出色的公立学校，虽然和英国的公立学校不同，但同样值得称道。如果阿奇决定接受公立教育，那么他完成学前班后可以选择就读一个初中。这里有一所名为蒙特西托联合学校的优秀初中，它位于这个地区的黄金位置，拥有许多富有和知名家庭的子女。他们还可以选择转到之前我说的名学校，或者他们决定继续接受私立教育。显然，哈利以前就读于拉德格罗夫学院，后来又进入了伊顿公学。他们或许会选择私立学校，例如拉古纳布兰卡学校或凯特学校，这些学校都是非常优秀的私立学府。所以实际上，他们将取决于他们选择哪种类型的私立学校。他们在孩子教育方面所采取的方法，取决于他们的意愿和经济实力。他们有足够的资金可以选择这种方式。不过，也有可能梅根想要遵循他的正常根源，按照公立学校的方式来教育孩子。阿奇和莉莉贝特在美国的教育体系中学习，这跟英国的教育体系相比并没有太大差异。他们会按照顺序学习数学和科学课程，而不是同时学习。所以一年级的时候他们学习物理，第二年则学习化学。相比之下，英国的学生从14岁开始学习 GCSE 课程，16岁时会开始更专业的学习，学习3到4门 A-level 课程。A-level 的成绩通常会决定学生能否进入心仪的大学课程。乔治、夏洛特和路易一直以来都在一所私立学校读书，这所学校允许学生制定自己的学习计划，但仍然要参加 GCSE 和 A-level 考试。作为未来的国王，乔治即将在11月参加 ISCB 普通预科考试，这是通常在学生6年级或7年级进行的考试。这四个科目的测试内容包括数学、英语，包括阅读、理解和语法、语言推理和非语言推理。虽然乔治还不到13岁，转学的可能性比较低，但他需要提前3年参加入学考试。总的来说，凯特王妃和梅根的孩子们注定有着不同的命运。凯特王妃为孩子们的未来做好了准备，通过优质的教育和家庭支持来塑造他们。梅根的孩子们则需要面对一些挑战，但他们仍然有机会展现自己的才华和成就。王室的历史和传统会对他们产生影响，但他们也有权利去开创自己的未来，也期待着这些年轻一代在自己的人生旅程中取得辉煌的成就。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你对王室有什么看法呢？欢迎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探讨。别忘记订阅，开启小铃铛，小编在此万分感谢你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